唐诗三百首，山中送别，王维。山中相送罢，日暮掩柴扉。春草年年绿，王孙归不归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在山中送走了你以后，夕阳西下，我掩上柴门，等到春草明年再绿时，友人呀，你还能不能回来呢？再读一遍，山中送别，王维。山中相送罢，日暮掩柴扉。春草年年绿，王孙归不归。